位在南投市八卦山脉的西岭国小，近年发展传统技艺有成，参加民俗体育竞赛屡获佳绩。这是暑期夏日乐活营彩绘班，特别融入传统的舞狮文化，让学生画出不一样的创作理念，也间接认识自己的家乡人文。小朋友快乐地画着画，只见各式舞狮创作纷纷出笼。这可是西岭国小夏日乐学计划彩绘班，除了推广社区人文甚至家乡文化之外，也能够表现自己绘画创作，培养美学感官。校方未来更预计发行彩绘书本，结合学校的特色是详细触动青狮的故事，那我们利用美术来做绘本的教学，那把孩子们心中对于青狮的感受，然后对于这个故事的看法，把它用画图来表现。好，我们邀请到我们很专业的外聘很专业的美术老师来教小朋友，来结合在地的传统文化。我们预计呢要来完成一本详思出动的绘本故事书啊，顺便可以让小朋友在很快乐的情况之下来学习如何的运用这些色彩，把我们的文化元素融入到里面去。学生都很开心彩绘着自己的作品，也学习到不同的绘画技巧。指导老师萧凯若表示，小朋友创新天马行空的彩绘，画出属于自己的故事，而借由一些技巧元素，更能激荡绘画本身的精彩性。自己画的就是比不上那些画家，可是一样我自己喜欢这些自己画的画作，因为是我亲手做的。我喜欢画画，因为它可以培养我的审美，有时候心情不好可以抒发。老师教我建成，然后我举个例子就是树，还有均匀。这次我们还结合了许多绘画的技巧哦，比如说渐层，还有用蜡笔的敲敲敲，然后还有教孩子们如何在构图上做变化。位在南投市八卦山脉的西岭国小，今年参加民俗体育竞赛屡获佳绩。此次夏日乐学夏令营彩绘班，以家乡的文化底蕴，画出舞狮的活灵活现，并运用老师所学的绘画技巧，呈现出平常所表演的舞狮民俗技艺文化。记者曾光佑南投市采访报道。